男生朝着红的哇，这个队形成非常的良好，男队为什么第一个来大家接近看好哇，我们男队前期非常厉害，要看我红队也不敢说的快速回传，哇塞！好，那么现在比数呢已经形成了1-0，我们红队以1分暂时领先哦。我们男队同学要好好把握机会哈，你们现在才拿了1分哦。好，第2回合请开始。那就马上投对蓝队的视角哈，那现在比数呢进行了1-1平手的状态，到底蓝队会得到第2分呢？来第3回合请开始。哇哦，刚刚蓝队同学会得到第2分，哇，不可能进行谁的困难的，到蓝队会再得到分数呢？哇塞！那么今天蓝队好像还在睡觉哈，那现在比数呢已经形成了2-1，我们的红队已经金牌了，我们蓝队同学要好好加油哈！来，请开始。